刚路过一个餐馆，里头一个人都没有，然后本来想拍一下证明不受欢迎的店，没有特色又价格一般的店，还是照样没人吃，而且还不能怪因为疫情挣不到钱了。但是他们家门口放着音乐，我怕录进去人家音乐说我这个版权问题啥的，所以我就不把他这个带背景音乐的店录进去了。那个车流量能感觉得出来，人出来的多了，现在随便都这么走着路上，这都是人。这是我昨天那个看到好多人吃饭好多外卖的那家店，昨天可是周五，现在可能因为已经晚上8点多了，已经过了饭点了，所以就没有那么多人。那天是5点，所以就巨多人，当时就是在这个档口一下子看到10几个人围着这个档口要他们家外卖，对面那个至少也坐了3桌人在吃饭。